的儿子你的，今天是废片大年初三特辑，在过年期间终于可以拍废片。你应该要跟大家自我介绍，你是谁？大家好，我是 Kevin， 好像是第一次正式出现在我频道。对，之前就是突然间跑出来，对，是一个花絮，然后怪的动作，也是有帅的东西的。然后大家好像还以为我是韩国人。点开底下的资讯栏，我们有拍一个就是我是加杠加完了旅游节目。我们今天要猜宫崎骏的那个电影主题曲，对，跟过年毫无相关，就是不想要动脑袋想脚本，是想说哦，网络上都有啊，也没有认真准备。如果是要动脑袋影片的话，就不有我了。哎、欸，你怎么知道？如果非要动脑，我就没找你。过年我们就看废片嘛，看这支片到底可以有多废，好不好？来吧，我以前睡觉的时候都听宫崎骏的歌。好，那我们就是总共会有十首歌，那猜输了也没有要干嘛，今天就是废片。好，猜输了在桌上做废片什么？要开始喽。有，我知道了。可以三二一了。先三一就是好，一二三，霍尔的移动城堡。哎呦，不错哦。下一首，我怎么又忘记了？真的，这个很耳熟哎。是猫的报恩吗？好像也不是。一二三，猫的报恩。我们来看一下答案。啊，不是。神隐少女，神隐少女哦，这是神隐少女，我的天哪！我现在就有人想说你们两个白痴。哎、欸，这个我知道，这我弹过。哦，你会弹钢琴 ？Yes。你知道这是什么吗？当然，确定是不是？当然不知道。知道了，不能一二三，是不是？给我三秒钟。好啊。一二三，霍尔的移动城堡。对，蓝霍尔的移动城堡。好，不是刚刚前面有一首了，就它有主题曲啊、插曲啊什么的。啊，对啦，霍尔的移动城堡。你现在马后炮。这个应该大家都会吧。我只会噔噔噔，可以一二三吗？一二三，猫的报恩，你觉得对嘴是不是？没发现，因为这个有翻成那个中文版。而且我上国小的时候有一个老师很喜欢宫崎骏，所以他会让我们就是吹很多宫崎骏的那个。你说用直笛吹吗？那我小时候就胖胖，然后我手指头就太短了，就永远够不到最后那个口。怎么那么可怜？常常就是害群之马。下一首，哎呀。好耳熟哦！我知道了。有一台脚踏车。哎，等一下！我提示一下好了，有一片天空。有一片天空啊！你这题很烂嘞。一二三，天空之城，我不知道。啊，是霍尔的移动城堡。对，我刚刚说霍尔的移动。这个清单是不是特别喜欢霍尔？怎么都是霍尔啊？这是一个要行军的概念，是不是？好欢乐哦，有童年的感觉。哎、欸，老师，这音乐出来的时候，我刚刚应该是有小孩子的卡通。啊！三、二、一，龙猫是吗？对，龙猫。我本来想说豆豆龙，可是哦，这也可以。好，接下来是第七题。这很简单嘞。我这应该是我猜了三次，就都没猜中。我觉得这个如果再不猜中，底下的那个我粉丝会想说你们两白痴，就可能就不是台湾人了。好，来啊，一二三，天空之城，对吗？好，有声音吗？这不是宫崎骏，这是广告。
什么？这个是宫崎骏啊。可是我不知道是什么。哎，好像有点耳熟哎。是不是传说中在台湾取景的那一部片？一二三，神隐少女。我刚才说九分。对哦。好像很耳熟的感觉呢。是我好像很少听到这首歌。我觉得很耳熟，但是我空灵。这个好耳熟，这是什么啊？可以了，我知道了。你知道了，我不知道。这种听起来很空灵又很魔法。是什么？魔法少女。是魔女宅急便。对啊，猜有猜中，叫做魔跟女啊。那进入最后一题了。我知道。完了，这是哎，这是英文版的，怎么样？主唱都是英文还是日语？是英文。什么什么日语会有的选舌音？那我们是那个 YouTube 自动播放，你可以从歌词猜一下。啊，可以了，可以听到了，听到了，一二三，魔法少女，你有听到 beautiful 的场景？没关系啦，今天就是你知道，两个不知道在干嘛的人拍这一支不知道在干嘛的影片，很废的废片，真的很废。这应该真的是我频道游戏来最废的一支废片。我好荣幸，可以在你跟我一起拍最废的影片之一。废的影片，这支影片就是这样子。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应该有去走村，应该有拿到不少红包。我觉得我们好像讲的还没有灵魂，大家想说怎么了？要朝气点。祝大家新年快乐！祝您过年行大运，老爷夫人吉祥。新年快乐，恭喜发财，心想事成。生日快乐。那我讲一下情人节快乐。礼拜六再见，礼拜六就是正常的教学影片了，各位。好，那今天就到这里了。我觉得我这句话要讲多次耶。如果你喜欢今天这支影片的话，你可以就把你说听到这里的这一句就剪成剪成一个片段。今天到这里了，到这里了，到这里了，到这里了。一个 rap 是不是？对。好啦，如果你们喜欢这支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那我们就下一次再见，拜拜，再见。